破相而入道，无我而现佛。梵音堂精心策划了不动心金刚经智慧系列影片，让我们一起听佛语，现本性。欢迎收看第2期金刚经初学者入门。我们常常听人说金刚经太深奥了，不是一般人能看懂的经典。确实，它是佛教般若智慧的核心，是释迦牟尼佛晚年讲法的精华，语言简练，含义深远，不论哪一句话背后都有无穷义理。初学佛法的我们站在经文门口，难免心生退意，总觉得要学这部经必须得开悟才配进门。但事实上，佛陀说法的对象从不只是高僧大德，而是我们这些平凡的有烦恼有困惑的众生。佛陀的慈悲就是要让我们在烦恼中学会解脱，在日常生活中找到修行的路。我们学金刚经不是为了诵得有多流利，也不是为了理解每一个深奥的名词，而是为了学会一件事，放下执着，活得自在。这部经里有一句话是打开整部金刚经的钥匙，也可以说是我们修行的第一步，应无所住而生其心。这句话听起来简单，却能改变我们面对人生的方式。我们今天开始这部经，不用害怕看不懂，只需要把心安住，从这一句开始，我们就能走进金刚经的智慧世界。我们常说金刚经是佛教中最重要的一部经之一，那它到底重要在哪里？为什么学佛的人几乎都会诵读金刚经？首先，金刚经属于般若经的一部分，而般若的意思是智慧，是一种能看清真相，不被假象迷惑的智慧。佛陀讲般若法门长达22年，可见智慧在整个佛法中是最核心的内容。而金刚经就是这一切智慧的浓缩精华。这部经特别的地方在于，它不像讲道理那样一条一条地列出规则，而是透过佛陀和弟子须菩提的对话，一问一答中引导我们放下对一切相的执着。所谓相，就是我们眼中看到的东西，心中认定的概念。比如我是谁，这是好人还是坏人，这个行为值不值得，这是对或错。这些表面上的分别，其实正是让我们产生烦恼的根源。金刚经教我们看见这些相，知道它们是暂时的虚妄的，然后慢慢学会放下。当我们不再执着于形式，不再追着我想要我应该我不甘心这些念头跑时，心自然就清净了。另外，金刚经还有一个特别的地位是，它是世界上现存最早的印刷书籍。这不只是历史上的奇迹，更说明了古人对这部经的重视程度。所以别担心自己学不来，金刚经的目的不是让我们成为学问家，而是帮助我们成为更清明更自在的人。我们第一次接触金刚经，常常会感到敬畏与困惑。经文里一句句听起来简单，却蕴藏深意，像是金刚经最著名的一句话，应无所住而生其心。这8个字看似平常，实则是整部金刚经的核心，是佛陀把整个修行之道浓缩进去的一句话。对我们初学佛法的人来说，若想从茫茫经海中找一个入门的钥匙，那么这句话就是最好的开始。应无所住这4个字，其实是对我们凡夫最直接的提醒。所谓住，就是心停留在某个东西上。平常我们的心总是住在很多地方，住在对过去的后悔，对未来的焦虑，对现在得失的贪恋。比如一句别人的批评，能让我们念念不忘一次失败的经验，能让我们闷闷不乐好几天，对一个人的情感牵挂多年也放不下。这些都是有所住的表现。心一旦住进去了，就像被套上了枷锁，我们的情绪会被牵着走，烦恼也就此而生。佛陀说应无所住，不是教我们变得冷漠什么都不管，而是教我们在面对一切人事物时，心不要执着在表象上，不要紧抓不放。举例来说，有人夸我们一句你真厉害，我们很高兴，于是心就住在了那句赞美上。当有人批评我们你怎么这样，我们又马上难过，
说明心住在了批评上。我们不是活在人生里，而是活在他人给我们贴的标签里，这就是执着，也是痛苦的根源。而生其心这4个字，就是进一步的指导。佛陀并没有教我们什么都不做，什么都不想。他说，在无所住的基础上，我们要生其心，意思是，即便不执着，我们仍然要发起一颗慈悲心，精进心愿力心。我们还是照顾家庭，尽责工作，行善助人，但不是为了得到别人认同，也不是为了换来什么回报，而是发自内心的愿意做。这就是生其心的真意。有些人会误解佛法，以为修行就是要离群所居，6根清净，不问世事。其实真正的修行是在生活中行走，在尘世中锻炼自己的心。佛陀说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，若现诸相非相，即见如来。当我们看到一切现象，明白它们只是短暂因缘的组合，没有永恒不变的本质，就不再被它们困住。这不代表我们不重视事情，而是我们能清楚地知道，再大的成功也会过去，再深的痛苦也会结束。万事万物无非是云来云去，心若能如虚空般自在，就能与一切和平相处。我们学佛就是学习这种心的自由。金刚经也提醒我们，菩萨于法应无所住，行于布施，即使做善事，也不能执着于我在行善，我积功德这个想法。因为只要心里有了我做了什么的念头，就落入了相众，就不是纯净的布施了。真正的修行是默默地去做，做完就放下，这样内心才会清净。初学者也许会问，这些听起来好像都很高深，我真的能做到吗？其实我们不需要一下子就做到100%，我们只需要从一个小念头开始练习。比如今天当我们心情烦躁的时候，先停下来问问自己，我是不是执着在某个想法上了？我是不是太在意结果了？只要这么一问，就等于我们已经在练习无所住了。再比如，当我们帮助别人之后，心里出现的怎么感谢我的想法时，我们就提醒自己，我是在行善，不是求回报。这就是生其心。不管别人怎么回应，我们仍然可以保持那颗慈悲与清明的心。这样的练习一天一点点，久了，我们的心就会越来越柔软，越来越自在。我们也可以每天用一句经文来关照自己，像是应无所住而生其心这句话，就非常适合贴在书桌、手机桌面，甚至每天早晚诵读一次。这不是迷信，而是一种内在提醒。每一次念这句话，都是在跟自己的心对话，在提醒自己，别让情绪带着我跑，别让过去拉着我退，别让未来压着我喘。所以不需要等到什么时候开悟了才来学金刚经，我们可以现在就开始，只要记住这一句话，并在生活中一点一滴地去实践，我们已经踏上了解脱的正道。这就是佛陀留给我们最实用、最深刻的智慧礼物。而这份礼物从不挑人，不挑时间，只要我们愿意，就能打开。金刚经不深，它只是对我们内心说了一句很温柔的话，放下吧，然后继续好好活。我们从这一点开始，就是最好的开始。我们常说学佛要在生活中修，不在经堂里空谈。很多人以为金刚经这么深，只能在禅房里慢慢参，但其实佛陀讲这部经，就是要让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就能用得上。真正的修行不是做几个小时的禅，而是当我们打开手机时，能否不被贪念牵着走；当我们被误解时，能否不急着辩解；当我们得意时，能否不生我慢。修行就藏在我们一天当中的每一件小事里。例如清晨醒来时，我们可以先观察自己的第一个念头，今天有很多事要做，我感到焦虑吗？我是不是已经开始担心结果？这个时候我们就能用金刚经的智慧提醒自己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今天的任务也好，挑战也罢，不过是一段缘起，我们要尽力去做，但不执着成败。我们提醒自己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就是不让心落在对未来的贪与怕中，而是带着清明与稳定去开始新的一天。
再比如，在工作中被责备或误会时，心里难免不舒服，这时我们会生气，会委屈，这些情绪很自然，但我们要做的不是压抑，而是看见这些情绪是我因为执着了，我们执着自己是对的，执着别人应该懂我。这时候经文又能提醒我们，若菩萨有我相人相众生相受者相，即非菩萨。我们若总是把我放在最前面，把它看成敌人，就很难真正放下烦恼。我们练习把我放淡一点，把对与错放宽一点，不是妥协，而是修行。与家人相处时也是一种修行。很多人诵经时满口慈悲，但一回家对亲人却口气不好，这是因为我们对最亲近的人反而最难放下我执。佛陀教我们应离一切诸相，即名诸佛。对家人不要总是认为我付出最多，你应该理解我，而是要学会无助的爱。当我们能爱对方，但不被对方的反应牵动，这份爱就纯净了。哪怕一句善意的问候，一个不计较的笑容，都是修行。甚至在买菜搭车排队的时候也能修行。有时候别人插队，我们心里马上不高兴，怎么那么没礼貌，但这正是修行的机会。佛陀教我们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这些场景不过是梦中插曲，若我们每次都抓着不放，那不是白念经了吗？我们提醒自己，我可以选择不住在这个情绪里，这一念清明就是《金刚经》教我们的般若智慧。当然，行善布施更是实践《金刚经》的方式，但我们要记住，佛陀特别提醒，菩萨于法应无所住行于布施。我们帮助别人，不是为了对方回报，也不是为了让自己觉得我很好，而是因为那是我们内心愿意做的。布施后不计较，不执着，就是无助。能够在善行中不染着，才是真正的修行。否则看似慈悲，实则仍被我牵着走。生活中最常见的一件事，使用手机也是检验修行的场域。当我们无意识地刷着社群平台，沉迷于短影音，我们是否还记得这些相其实只是幻想？我们越看越焦虑，越比较越不安，就是因为我们住进去了。《金刚经》说，若现诸相非相，即见如来。我们若能一边使用手机，一边保持关照，不被虚幻内容牵着走，那就是修般若的当下。所以修金刚经不是等哪天闭关出家才开始，而是从今天起，从这一杯水，这一口饭，这一句话，这一个反应开始。我们不是要逼自己做圣人，而是学会在每一件小事里慢慢不住，慢慢放下我相人相众生相受者相，就已经走在菩萨道上。金刚经的智慧不是离世的，而是入世的，不是高高在上的，而是融入呼吸间的。只要我们愿意练习，一天一点，不怕退步，不急求成果，那么金刚经就会不知不觉地走进我们的生命，帮助我们在人生的每一步都多一分清明与自在。这才是真正的修行。我们在学习金刚经的时候，往往会有一个疑问，这么深的经文，佛陀是怎么开始教导弟子的？有没有适合我们这些初学者的入门指引？其实佛陀早就知道众生根器不一，有人聪明伶俐，有人烦恼重重，因此他在讲经说法时总是循序渐进，用最简单最直接的语言来引导我们一点一滴地走入佛法的智慧大海。而在金刚经中，一开始就出现了这样一个非常贴近我们的问题，由佛陀的弟子须菩提提出。他问了一个极为重要的问题：师尊，善男子善女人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应云何住？云何降伏其心？这句话若用我们现代人的语言来说，就是如果我们想走上觉悟之路，应该怎么安住这颗心，又应该怎么降服我们的妄念？这不就是我们每一位初学者最真实的疑问吗？我们都有一颗想学佛想改变自己的心，但往往遇到烦恼时，这颗心就会摇摆不定，甚至升起疑惑，我到底是不是学对了？为什么还是这么痛苦？
所以须菩提的这个问题替我们问出了修行的关键：心该怎么安住，烦恼又该怎么降服？而佛陀的回答非常简洁，却足以引导我们走一生的修行之路。他说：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这8个字看似平淡，却是整部《金刚经》的核心，甚至是整个般若法门的总纲。所谓无所住，就是前面我们谈过的，不执着于任何境界，不管是顺境逆境，好事坏事，我们都不让心被他们绑住。而生其心，则是说，在这样的空性智慧中，我们仍要发起一颗慈悲心，愿立心精进心，去利益众生，完成善行，只是不执着于结果。这样的教导在其他佛经中也有出现，例如《心经》里说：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这与无所住是一样的精神。我们常常觉得恐惧不安，是因为我们太想得到某些东西，太害怕失去某些东西。但当我们明白一切皆是缘起，没有一样东西是永恒不变的，内心自然就不会挂碍，智慧就能从中升起。再比如六祖坛经里，慧能大师听到《金刚经》这句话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当下便大悟。他明白到，真正的修行不是靠外在的形式，而是内心对一切境界的放下与慈悲并存。这也印证了佛陀在《金刚经》里的用意：学佛不是逃避人生，而是看破人生，活出智慧与慈悲。那么对我们这些刚刚踏上佛门的初学者来说，这句话应该怎么用在生活中呢？当我们升起情绪时，先不要急着反应，而是停下来想，我的心是不是已经住在这个念头上了？当我们对未来充满焦虑时，可以提醒自己，我可以尽力，但不执着结果。当我们对他人行善之后感到委屈，莫被感谢时，可以说，我是在练习菩萨道，不是在计较回报。这些看似简单的反观，其实就是把《金刚经》的智慧落实在我们每天的生活中。佛法从来不是高高在上的理论，而是我们拿来面对人生苦乐的指南。佛陀没有要我们立刻放下一切，也没有叫我们离开家庭去修行，而是要我们先从关照自己的心开始。只要这颗心能越来越不执着，越来越清明，我们就在修行的正路上。经典从来不会拒绝初学者，反而是初学者最需要经典的智慧。就像《金刚经》开篇时，佛陀选在指书给孤独园这个场所讲法，那是居士供养的讲堂，是针对在家人而设，不是专门给出家人闭门参禅用的。这也告诉我们，无论你是谁，只要愿意听法，愿意改变，这条路就对你开放。所以当我们读《金刚经》时，不必急着懂所有的义理，只要牢牢记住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并且在每一天的生活中不断提醒自己，这句话不是理论，而是给我的修行方法，是我处理烦恼的工具，是我转变心念的钥匙。一旦我们抓住了这一点，就不再迷失在文字海里，而是能真正走进佛法的心意，走上属于我们自己的解脱之路。学习《金刚经》就像学一门深奥又实用的技艺，一开始不需要什么都懂，而是要踏实地走好每一步。佛陀在经中不断强调无住与生心，其实是在教我们一种活法，放下执着，清净发心，从当下开始修行。因此对于初学者来说，关键不是理解多少，而是如何实践。以下是适合我们日常生活中实践《金刚经》的入门修行步骤，一步一步来，心会越来越明，烦恼会越来越轻。第一步是每天诵读《金刚经》1次，不求速度，不求记忆，只求心安。诵经的目的不是完成任务，而是让我们的心沉静下来。你可以选择早上起床后或晚上睡前，用10到20分钟慢慢诵读，哪怕一开始不懂经文的意思也没关系。佛经的文字本身就有力量，能净化我们的心念。诵读时尽量心无旁骛，
一句一句的念，让这部经的气息进入心中，如同每天给心灵洗个澡。第二步是选一句经文作为每日关照句，反复默念思维。比如应无所住而生其心这句话就非常适合成为我们日常的提醒语。当你遇到烦恼起情绪心浮气躁时，就在心中默念这句经文，像是一盏灯一样照亮内心的混乱。关照的意思就是回头看自己的心，是不是住在某个情绪里，是不是执着了什么。这样的关照不是压抑情绪，而是觉察地看清它，然后自然放下。第三步是每天静坐5到10分钟，练习让心安住，不被杂念带走。静坐时不必强求打坐的姿势，也不必特别追求境界，只要找个安静的角落，轻闭双眼，专注呼吸。当心里浮出各种念头时，不去抗拒，也不跟着走，只是轻轻放下，回到呼吸。这就像《金刚经》说的，离一切诸相，即名诸佛。我们就是在练习离相，不住相，让心保持清明。第四步是将《金刚经》的观念用在日常生活中，面对人情是非时，提醒自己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。当别人误会你、批评你，你可以这样关照：这只是一个缘起现象，无需执着。当你做好事却默人感谢，也别灰心。想想经中所说，不应著于色不施，不应著于声香味触法不施，行善不求回报，才是清净功德。这样我们在生活的每一个当下都在实践佛法。第五步是参加法会或线上共修，聆听法师讲解，建立正知正见。有时候我们独自阅读经文会有疑惑，透过听经闻法可以帮助我们建立对佛法的正确认识。不一定要天天参加，但一周能听一场，也能让修行更有力量。金刚经中说，若有人得闻是经，信心清净，则生实相。这句话告诉我们，只要愿意听，愿意相信，就已经在种下深厚的菩提因缘。第六步是写下每天修行的心得与省思，哪怕只有一句话，也能帮助我们回顾与沉淀。比如今天情绪起伏时是否有记得关照，今天有没有哪一刻是放下了执着。这些文字不是写给别人看的，而是写给自己心灵的对话。就像佛陀说的，法上应舍，何况非法。我们透过写下，逐渐看见内在的执着，也练习舍离它们。修行不是一天就能改变一切，而是日复一日的练习，一点一滴地放下执着，升起智慧。只要我们愿意照着这6个步骤走，哪怕只是踏出第一步，都是向解脱前进的开始。金刚经不是高高在上的经典，它是一盏照亮人心的灯，我们只需点亮这一盏，余下的路就能渐渐看清。当我们走到这里，也许会发现金刚经并不像想象中那样遥不可及，它不需要艰深的学问，不需要特殊的资格，只需要我们愿意开始，愿意放下，愿意清净这颗心。佛陀讲金刚经的时候，并不是对某些了不起的人说法，而是对我们这些在尘世中奔波、有烦恼、有困惑的平凡众生，倾心传授一条走向自在与智慧的道路。从应无所住而生其心这8个字开始，我们一步步学会如何让心不再被外境牵着走，也学会在每一个当下保持一颗清明柔软的心。我们在家庭中实践，在职场中关照，在人际关系中放下，这些平凡的小事就是我们修行的大道场。我们不再急着改变世界，而是学会安住当下，照顾自己的心，从而真正活出佛法的力量与慈悲。佛法的伟大不在于神通，不在于玄奥，而在于它能安顿我们的内心，让我们在世间起伏中仍能安稳如山，柔软如水。当我们愿意用金刚经来照见自己，修正自己，净化自己，我们就已经在成为那位智慧自在有力量的行者。让我们以这份学习与实践的心回向给自己，也回向给一切众生，
愿我们皆能放下执着，得大自在，愿烦恼转为菩提，苦海化为法船，愿每一个曾困惑过的我们，都能因金刚经的智慧，慢慢找到新的安处。人生的明灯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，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。感谢你和我们一起走过《金刚经》的第一步，从应无所住而生其心这句话开始，打开了智慧与自在的大门。接下来我们将继续深入探索《金刚经》到底是怎么来的，佛陀又是为了谁而说。下一集我们将揭开经文背后的宇宙法则，看须菩提如何问出修行的根本大义，佛陀又如何以一段开示指出解脱的根本之道。别错过下一集精彩内容，一起走进佛法浩瀚的智慧世界。